是怀疑这输赢难道是被平台操纵了？但此时的他已经陷入了深深的执念之中，不甘心就这样输得精光，总想着下一局就能回本。为了筹集资金，他将自己的房子抵押，可即便如此，依旧是输得一塌糊涂，变得身无分文。很长一段时间，李先生都不敢再碰任何麻将游戏。可没多久，李先生还是没经得住朋友的诱惑，他开始四处向亲友借钱，编造各种理由，陷入了深渊，无法自拔。直至钱财散尽，亲友纷纷上门讨债。这时，李先生如梦初醒，他认为自己可能落入了网络赌博诈骗的圈套，无奈之下选择报警。民警在对李先生进行询问时，一个看似不起眼的小细节引起了他们的高度关注。李先生提到，平台上不能直接充钱，必须要找代理才能充钱。这一信息让警方敏锐地察觉到，